咱也不欺负他。哎，谢同学们。广东话，对不对？这么一说都知道。唏嘘不叫唏嘘，怎么说的？嘿嘿，嘿嘿。啊，失去不叫失去，那是撒灰。哦，对对对，国家叫国家，是吧？国歌呢叫国歌。哦，可以。那句话您都听过？哪句？各个国家有各个国家的国歌。哦，这么长一句啊！广东话一说得这么说。广东话呢？各个国家有各个国家的国歌。这不行了吧？行了。哎呀。我怎么听着像母鸡下蛋呢？你这个就广东绕口令啊。行，你看我一山东人，我为什么会说这么几句广东话呢？说的是啊，就是打小啊，当时呢，首先我看了很多经典的电影，哦，熏陶出来。印象当中最深的就是这个张国荣，哎呦嚯，和王祖贤演的那个《倩女幽魂》。您别说，还真是个经典啊，就是很经典的一个恐怖片。嗯啊，对吧？您打哪儿看它是个恐怖片？我吓坏了！哎呦，这孩子真有出息。不是，我也不怕您笑话。我小时候胆小。是吗？我小时候当时好多那影视作品我看不了。都什么看不了啊？咱举个例子啊，您说一个。我小时候印象特别深刻，有一个电视剧叫《重案六组》。我看过。看不了。不是，就是一个破案的片儿，有什么看不了的呀？杀人呢！哇塞！哦，就能给吓成这样，你看见了吗？哦，还什么看不了啊？《名侦探柯南》啊。你连个动画片都看不了，杀人呢！哎呦，我这人能活下来真是个奇迹，你看见了吗？还什么看不了啊？黑猫警长。嗯，你看过电视吗？你还杀人呢？那里面都是动物，你怕什么呀？那里面，黑猫警长，因为我怕黑呀。你这是漂亮，大哥。哎呀，我就没见过伏笔能留这么长时间的。我是不是告诉你了？哦，黑猫也不行。那当然了，哎、我少年包青天我也看不了。嗯，好好好。你还见不了我爹呢，说的话，你说这多气人！詹姆斯、啊，你少给我提詹姆斯那事儿，这茬给忘了。就你闹的，知道吗？我就是什么意思？小时候看不明白，但是长大回头一看，知道了《倩女幽魂》很凄美的爱情故事。后来明白了，你多看几遍，他可能这广东话咱就学会。也是一种方式，是不是？你有的朋友说我不爱看电影，是吗？我别的方式能学广东话吗？也可以。还有什么办法？你听歌啊。哦，歌里还能学方言、啊？听歌也能学广东话，是吗？很多咱这个流行歌的一改成这个广东话都很好听。哦，还真是。咱举个例子啊，您找一个，比如说费玉清老师。哦，这大伙儿应该听过、啊、您都认识、费玉清老师有一首非常经典的歌曲叫《一剪梅》。哟，老少皆宜啊，一唱都这样。您给大伙儿学学。费玉清老师有特点。哎，咱一块儿啊，哎，深情。像草原广阔，哎呦，啊，有点费玉清老师的意思啊。层层完全不能阻隔。哎，不是，总回来吧，回来吧。干什么你、啊？我跟您商量个事儿啊。啊？费玉清老师出门他就不怕掉沟里是吧？掉沟里干嘛？你看点路吧，你光看上面你。人家老人就这特点，你那太夸张了。这歌的本身就已经很好听了。是啊，我前两天啊，在网上听这么一版这广东话的《一剪梅》，还有广东话的，哎、又是一番风味。这您会唱吗？啊，我一唱都这样。您再给学两句，别伸手了，广东话的。哎，就是我想那个怎么了？怎么唱？问一下，问什么呀？咱们在场的朋友有会那个广东话的有吗？问这干嘛呀？啊，有举手的是吧？哦，啊，那个怎么着了？广西话其实改歌也挺好听。你怎么唱？说广东歌曲怎么广西话唱？有会的，你管人会不会呢？有会这样，就是等会儿我唱完之后呢，您就是千万不要发言，好不好？那得不让人吱声。都大概是这样，行，唱的不一定准，没关系。珍惜错给自身是缘分、哦、是你令我最爱好风姿万般痴恋寄出手语献出这身你是否心知、哎、你还真别说哎，改完一样不错，真是。哎，对，好听，好听。改成广东话，它立马感觉不一样。哎，没白演过。你这是改广东话，是啊。你要改别的方言，可能它就不一定合适。谁说的？真是这样。我觉得歌只要好听，你改什么方言它都好听。真人教你说改什么？还改什么？来天津改天津话呀？天津话。对呀。天津话，因为它说话比较有特点。嗯。主要是什么呢？齿音字儿啊，是。对吧？三不念三。嗯。叫三。
你这散山不念山，那是叫散，是吧？它听起来都一样，还是三，哎，三山分不清，没错。水不念水，怎么说？叫水儿。哎，水水儿都行。对，喝水儿，啊，一洗澡好水儿啊。哎呦，对不对？他那就是烫着了，你喊什么呀你？天津话，因为它这个硬度比较高。啊，我明白。啊，天津话一说，老板给我来碗锅巴菜，哎，它这个硬度，啊。你再提我爸，我给扔海河里去！你说是不是，啊？你说天津话，你提他干嘛呀你？就是，反正要是这个天津话，啊，改编这个经典的《一剪梅》，大概就是这种感觉。您再给大伙儿来来，咱听听朋友们。庆庆啊，庆庆。草原半广阔，啊，苍苍的凤鱼根本不那么我祖哥，啊，是总有云开嚯日出那时候，对万丈的阳光哎照耀你我呀，哎，是照耀你我，您这是改编经典，我的天津快板，哦。